十步皆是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杰少。我们现在在南宁十步街市这边。对啊，今天赶集来了，好久没有来到这乡村赶集了。对啊，这里居然是篮球场，我们之前来好像没有这个球场。之前这里是停车的嘛。对啊，嗯，现在就改成篮球场了。这边就是他们的一个集市了，属于乡镇集市来的这边。对，我们现在过去逛一下。今天是他们的旭日，这里有很多的那个绿植。哦，这个是辣椒，指天椒，很多苗哦。好想买回去放，用一个盆来种。这个是泡椒、七彩椒，但是买一颗的会卖吗？应该会，但是的话可能比较贵一点。辣椒多少钱一颗，老板娘？这个2块钱一颗。西瓜、番茄的也有。那个是茄子哦，对，这个是茄子。还有毛节瓜这些。哇，真的到乡镇里面来，集市里面卖的都是些哦，对，还挺好玩。那在我们那边只有那些花花草草的卖是吧？对呀、啊，但没有这些蔬菜的、瓜果的苗没有。那个七彩椒如果种的话，它长出来很好看的，也可以当那个盆栽哦。对啊，也可以吃。2块钱，等一下回来我就想买一颗回去种。这个是黄金百香果，10块钱一颗。还有那空心菜苗都有。空心菜也有。这边就是西瓜了。现在又是种植西瓜的季节，然后到5月份左右的时候，就大量西瓜又上市了。对。你看这种还有手边的。这种难得见到啊。对。在我们那里都已经很少见，还有扁担。不过我们那边没有这种的。我那个二伯就很会扁这种。扁这种是吗？对，但是现在扁担在了。扁担。你们那里用这个的哦？用，都用这种。我们那里的不是这种，它是，就不是一个篮子，它是有一头是，是什么呢？是露出来的。对啊，我们那里也有那种。也有那个是吗？这种也有。这边是卖种子的。菜种。空心菜的好多种子，秋葵的也有。哎，对，好，看一下，像这种空心菜种子怎么卖啊？哎，5块钱一两。5块钱一两。5块。哦。还有玉米种，这里都是种子，什么种子都有、啊。好多种子呢，什么都有。就感觉回到我们镇上面去也是这样子。对，你看这里。哦，这里好多这个编子篮子。但是现在好像这种手工编织的，对，发现很少人用这种去买菜了。对，我倒是希望经常用这种，因为小时候家里面就用这种。对，重复使用嘛。对，用不烂，很耐用的。这种不是竹吧？那种不是竹子，它是不知道是什么，是一种藤的，那个叫什么藤？应该是藤。这个就是那个叫什么刷碗的是吗？这个叫什么来的呢？棕榈树。是棕榈树吗？应该。刷锅刷碗都可以。这个多少钱？8块一个。也不便宜的。这里有这个蒸。蒸糯米饭的。全是编织品。好多这种东西啊。你知道这个是干嘛用的吗？哇，那个好精致啊。装东西的，这个好小呀。看一下，这个我们也有。这种多少钱，老板？这个48。48。哎，那里不是有那个扫把吗？在哪里？那里啊。哦，高粱啊。高粱的是多少钱一把？高粱的18。18。然后那芦苇那个是10块。芦苇10块。那个高粱比较耐用一点。对呀、啊。高粱它比较耐磨，它是糯的。我知道。那种黄黄的它就容易掉，这种不容易掉。我们那一把用烂了。对、啊，真的想买一把。还有那个。还有纸。等一下我再过来啊。这边还是卖种子的。好多卖种子的。对呀、啊。其实现在很多商家看到我们拍视频，他们已经习以为常了，而且还比较热情。还比较热情，希望帮他们推广各种。对，这边你看是好热闹啊！这里好热闹，真的。
这种就特别接地气哦。对，摆地上的基本上都是农民自己种的那些蔬菜拿来这里销售的。对，或者是水果这些哦。对，这个蒜、哦、小小的那种很香，那种很香的。嗯，多少钱一斤？3块一斤啊？3块一斤这个哦。不过它有一点点老了。哎，你说那个阿姨还会过来卖菜吗？那个阿姨不可能到这里来这么远吧？这里也不远吧？你那里也有几公里的哦，你以为？他们在里面都可以卖，他放在那里卖，他又去做工，他应该不会来这里。对，你这个这种都是他们自己种的。嗯，自己种的，对。自己种的白菜，外面的就非常的绿，不太一样。它比较好吃一点。对呀、啊，连那个蒜也好啊。哦，这个多少钱？这里就是5块一斤，5块。嗯嗯，谢谢。那里比较好一点嘛。对啊。那这个萝卜好好。这种萝卜。红色萝卜。那个胡萝卜也是小小个的。嗯。嗯，那番茄好啊，2块钱一斤哦，好好啊。可是我们买回去还没吃完。哦，对。哇，真的好热闹啊。好热闹呀。看得眼花缭乱。对啊。看过去样样都想买，但是又不知道要买什么。对、啊、哦，买点那个呗，看多少钱。这个多少钱？雷公根，一斤，8块一斤是吗？8块一斤是吗？8块一斤。啊、哦。嗯。但是我们市区那边5块钱一斤。对呀、啊。所以我本来是想买，但是我不买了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7块钱一斤。这个7块。这里有一种芋头很长的、啊、哦，那么长的，你看这个，那个是什么芋头啊？好像叫做什么炮弹芋头。嗯，这个多少钱，老板？4块5一斤。啊、哦，4块5一斤。嗯。卷红青便宜、啊、8毛。太热闹了哦。其实我想买2个那个红色的辣椒，哎，这个3块钱一斤是吗？3块。嗯，好好哎。4个。这个还要吗？不要了。你喜欢吃这个吗？那个，这里面还有啊。哦啊。3块2是吗？嗯。看一下。嗯。蒜多少钱一斤？6块。那个蒜苗都好想买，但是问过来每一摊都比每一摊要贵一点，可能更好一点吧，不知道。最开始是3块，然后到中间那里5块，到这里6块。对，我们如果和那个阿姨买就会便宜一点。但是我们今天不会去找她了啊，因为她可能在做工。对，这里有这个多少钱？6块。嗯，蒜苗都好贵哦。嗯，这里有螺丝。大的多少钱？大的13的15。哦，以后这个石螺呢？10、11。哦，是不是我们有记错的话，比我们之前来买要贵一点呢？对。然后它这个田螺是13块。啊，这样子啊，现在贵这么多了呀。然后中的15，中的又更加贵一点。哦，那比之前要贵呢？这边是卖鱼的。嗯，没有，没见到小虾米啊、哦、没有。罗非鱼为什么好白哦？多少钱一斤啊？12块是吗、嗯、罗非鱼啊。对，小小个的，但是很白，不像我们在市区买的。怎么感觉比我们市区要贵点哦？对啊，为什么感觉农村的物价是这样子的？我们市区里面的路边也有水库罗非鱼。嗯，就是便宜一点。不只是罗非鱼了，还有其他菜都比市区要又贵一点啊、嗯。对，不过这些可能是他们自己种的，然后就会比较贵一点，也卖得好一点吧。啊、嗯，有可能是。嗯。生菜1.5。啊、哦。不过想要吗？挺好的哦。对呀、啊。嗯。买点生菜。嗯。这个是吗？嗯。好，我来啊。很好的。对，这么小颗肯定是自己种。对，问题他有那个手机收的吗？
哦，有啊有啊，这里不是可以收手机的吗？啊、哦，我忘记拿现金过来了。是有现金，但是100块。哦，没有零钱。对呀、啊。是1.7吗？一块钱。可以，可以，要到2块去吧。嗯。好的。那个蒜苗多少钱？5块。啊，要不要一点？要一点吧，要一点吧。是你的是吗？哦，那要一点。那一点是他们的是吗？是他那边的。哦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这里好像有5块，我给他现金算了。有阿婆有零钱找他说。不是，等一下我给他，然后他给你2块。嗯。他给他现金2块就可以了。啊、嗯。等一下他给你。嗯。等一下他给你。嗯。你现在给他2块。拿菜忘记了，可以了，好卖了啊！有了，又买了香辣椒、土豆啊。哦，多少钱一斤？4块。等一下，芋头，嗯，好。我要先，好卖阿姨，我发现他们都好热情哦，太热情了，我都不知道买哪一摊了。谢谢，好吗？好，看一下先，就说你买不买，他们都是很热情。对啊，我本来这个蒜苗以为是那个阿婆的，我就想跟他一起买，结果不是他的。但是我们已经说出口了，就不好那就买了，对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车前草啊。哦，车前草。一档一档的。这个是凉茶吗？对呀、啊。这个不是车前草吗？车前草。对。一等一等的凉茶。凉茶。它这个是煮是吗？是煮吗？你要一把吗？哦，可以。嗯。我知道这个茶，但是我没有喝过。来，我扫一下手机。来，阿姨。阿婆也行，阿姨都行。没有，好卖好卖啊！车前草，对，我知道这个东西啊。我老家那边很多，但是我们那边从来都没有吃过这个。啊，泡茶这样子，要烧开吧，应该是。嗯。这个西红柿这么好，才1.5。对呀、啊。我们有好多了。对呀、啊，我们买。等我们吃完先吧。这里有中药。嗯。那、欸、这里有白花菜。哦，白花菜打汤2块钱。真的看到那个西红柿，我都好想买哦，一串一串红红的，要才2块钱一斤这里。对、啊。大家卖的菜基本上都差不多。差不多、哦。嗯嗯。好像没有嘞，都差不多。那外面还有，啊？路外面还有。那边是吗？嗯，这边就是卖禽类的，鸡、鸭。这里真的挺宽的，这个地方。而且很热闹。嗯。外面路边还有摆摊的，我们要不要出去看一下？可以啊，出去看一下呗。你看这个有艾草。艾草。这个季节，如果嫩的话，我们是拿来打汤的。嗯，老的话就拿来煮水，好像有些人来泡脚的，这样子啊。嗯，我们只拿来做那个糍粑。糍粑。嗯，清明的时候嘛。哦。这个是那个叫什么？教头。教头。哦，好。4块一斤。这里还有草莓，10块钱一斤。因为就是种植草莓的。对。那个美丽南方里面。对。那个阿姨她在帮那个草莓地的干活嘛。对呀、啊。好卖好卖，这一边就是那些卖菜哦，也是卖菜的。卖菜，不过这些应该是批发过来的，不是他们自己种的啦。摆地上的基本上都是农民他们自己种植拿来这里销售的。看这里的话，平时都会有。嗯，然后那边地上的话，就是赶集日的时候才会有。应该是这样子。里面的话没有外面那么热闹。对啊。我们从哪里出去？我们去路边那边吧。哦，好像也只能从这边是吗？啊，从这里出去。
这边是水果摊、嗯、啥水果都有，龙眼好多啊。从这里过去吧。哦，这里可以出去的呀。嗯，这条路我们没走过的。嗯，今天真的挺热闹的哦。对呀、啊、今天不是周末，今天只是这里的休日而已。一般农村节日的话都会比较热闹，但是一到下午就很冷清了。对、啊、哦，这里好多吃的，这里啊，哦，哇塞，像个食堂一样哦。对啊，等一下就过来这里吃吧。等一下我们就在这里吃。我感觉这里好多好吃的，粽子啥都有。我都饿了。外面停满了电动车。哦，这里好像是从这里过去。对。哦，就是这里了。这里就是集市的外围。嗯。释迦果多少钱一斤？这个6块钱一斤，好大个。哦。菠萝也有了。百香果。在外面路边这里摆摊的话，跟市区一样，都是三轮车摆的。对。这条路有点窄。五明若干。嗯。贵妃马。贵妃马。10元4斤。对，哇，这个好的，谢谢。5块钱一三斤。嗯，你有没有发现在这里我感觉他们是比较热情的。是啊，卖东西都会向我们打招呼，但是我们在市区去买东西的时候，很基本上那些老板都不理人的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嗯，衣服鞋子都有。哇，这样子卖啊。嗯，哇，这里有猪仔耶。好多小猪仔，黑色的。哦，白色的。买了些养的。我那个人买2头。嗯，这里还有小猫小狗啊。对啊，小猫。哇，好多兔子哦。还有小兔子。不是，好可爱呀。多少钱一只？多少钱一只？25块钱。25块钱。好久没见到兔子了。对啊，25块钱一只也不贵，但是没有地方养。对。那这里卖衣服，卖衣服的，摆在路上这里。嗯。鞋子。哇，外面这里没想到还也是这么热闹的。对啊。我们从头到尾也逛了外面一圈。嗯，其实刚才前面那里还有很长的一段，但是都差不多的，我们就不逛了。卖的东西都差不多。嗯，所以我们现在也饿了，打算回去里面吃个东西吧。对呀、啊，美食一条街了。看看都有什么吃的，酸野。哎，但是这一排都没开。牛腩粉。哇，这边吃的才多，你看过去。过去看一下。这里有云吞，福建云吞，有桂林米粉、老友粉，老友粉上了，老友粉呢？啊，那里还有生料粉，生料粉的话就是玉林的招牌。我们吃老友粉吧，生料粉呢比较清淡一点。越南特色小吃，也就是那卷红粉呐、啊啊，还有那个越南春卷啊这些。哦、啊。我告诉你，这一家其实我有听说过。等等，它是越南的。那要吃这个吗？不吃吧，我还是吃老友粉吧。老友粉，那去哪一家吃？我要2碗老友猪杂，在这里吃。我来，我来。东楼大家是谁过啊？一碗菜，老板姐买的。2份16，一份8块。一份嗯。你看，猛火炒就好了，就是一个人操控两个锅的。哇，你不觉得挺好的吗？可以吃了，你看这个汤，汤好浓，嗯，看起来就好有食欲的样子。哇塞，好喝吧？好喝，就是这个味，可以吧？太好喝了，这个汤真的，看着都好有食欲哦。嗯，酸酸甜甜，嗯，还有甜吗？有啊，酸甜辣，嗯，可以的汤真的可以，8块钱也不算贵。对啊。正常价格嘛。对。
这就是南宁老友粉。对啊，为什么我们都煮不出这个味道呢？没有这个这么香的，我感觉。对对，不知道哦。嗯，他们可能是有那个料不一样吧。可是我们看到现场的，他煮的时候也是放西红柿啊，嗯，还有那个豆豉啊。对。然后那个水又是清水放进去煮的。哦，还有一个东西。还有什么？老友酱。哦，对对对。其实老友酱是他们自己调的嘛。嗯。哎，你还记得吗？我同学啊，湖北那个同学啊。上次我去摘菜，他们家里面那个。他们家以前就是开粉店的，卖生榨粉，卖老友粉嘛。之前就是因为那个疫情的原因，所以说他们家就不做了嘛，因为那个学校不给学生出来呀。他们就倒闭了，算是。他之前给了我那个老友酱啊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呀，那个煮就比较好吃，里面有猪肝、猪肉，还有粉肠。他给的这个料还挺多的。对，反正我觉得挺多的。确实是有点甜哦，又酸又甜又辣的感觉，还挺好的。在外面吃饭，我很少喝汤的，但是这个汤真的好喝。嗯，确实是。而且他们煮粉其实很快的啊。确实是这样子，因为要猛火。猛火煮个两三分钟，这样子口感是最好的。好像不用三分钟。平时我们在家可能都煮到五分钟以上的，因为那个火太小了。更猛。对呀。对。我们已经吃饱了，然后现在还有好多人吃饭哦。对呀，现在几点钟？我看一下。12:30。12:30，那也是饭点啊。然后我们去买一颗辣椒苗就回去了。是这里吧？好椒，你看这个颜色好漂亮。对呀。直接爬上来吗？还是怎样？不爬的哦。不爬是吗？不是爬藤的哦，辣椒没有爬藤的。不是，我是说直接抽上来，然后给装。哎呦，真的是你们的交流，真的是醉了。2块钱是吗？对对对。给我这个一头雾水。感觉像两国人在交流一样。对啊，这是怎么辣椒还有爬藤呢？没有。种阳台应该可以吧？可以的，辣椒可以吗？就种阳台嘛，又可以看又可以吃。好，可以了，谢谢。可以了。交流，好交流出现困难。哇，旁边这里谁买那么多东西啊？都是土货。我们南宁这边的农村集市就是这样子了，不知道和你们那边一不一样。对啊，不过还挺好玩的，觉得。对，今天过来就买了这几样东西，菜，还有这颗辣小辣椒，拿回去种。对啊。好啦，那我们本期影片就先分享到这里吧。希望大家观看影片的同时，记得把广告也看完哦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拜拜，回去了。回去还要蛮久呢。对呀，因为这里离我们那里很远呢。对。